雪姬小姐你好，李哲先生吩咐我们来帮你搬家。可是我也没那么多行李呀。您需要的东西我们已经帮您采购完，并且装好了。那等一下吧。雪姬，这原来是你朋友啊，吓死我了！啊，这是哪国的公主啊？这不是一般有钱了吧？估计能买1万个我这样的吧？哪有那么贵？对呀，江淮怎么还不回来呀？你到底是谁？哦，你说门口那些人啊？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是一个富豪的养女啊。但是你梦里的我是谁的话，只能靠你自己想起来了。毕竟，这不是属于我一个人的过去。哎呀，我这么说好像有点复杂，大概意思呢就是，如果你想知道我是谁，你会知道的。又来了，进来吧。这是我们的家啊，那么大的房子，那我先进去看看啊。嘿，家都搬得差不多了，你还特意过来一趟，很闲嘛？特地过来看看你啊。进来吧。哇，这么大的房子，就我们2个人住吗？江淮，你的房间。我的房间这么大，我一个人的房间啊？对呀，喜欢吗？喜欢。不过，这么大的房子，那么多房间，都是我一个人打扫吗？对呀。
之前咱们约定好了呀。果然世上没有免费的东西。这么大的房子，就算随便打扫一下，也要花上1上午的时间。我不是那么挑剔的人，我是客厅、厨房1周打扫个2回，然后那些其他不用的房间1周打扫1次，不许反悔哦。但是我在家的时候，你必须得给我做饭，我喜欢吃家里的饭。好，做，我做满汉全席给你吃。不过，这么大的房子，就我们2个人住吗？那些闲置的房间都空着吗？空着吧，说不定以后会有朋友要来住呢。我饿了，给我做饭吃。冰箱是空的。给我生活费。那随便买。弄的。OK， 大家休息一下。好，谢谢。歇会儿吧。来，谢谢，喝口水。我突然好想我的小天使。我看你是想他给你买的衣服了吧？其实有个人也偷偷在想，只是不承认罢了。你说这个人是不是他呀？喂，十一。啊，江淮，我充电器是不是被你带走了？没有啊，我自己有的。哎，真的在我这儿啊？那我明天路过你那儿，给你送过去好了。不，我现在自己去拿。可是我们现在在外面啊。在外面干嘛？回家。我现在必须。反正不是这种。走了。哎，嘘，雪姬正在睡午觉呢。怎么刚刚还在外面，一会儿就睡着了？充电器呢？哦，我待会儿进去给你拿。哎，要不进去看一下，里面特别大，特别豪华。好。怎么睡地上？他好像就喜欢睡地上。啊，
我等会儿就要去学校了，你的充电器在雪姬2楼的房间，你自己去拿。我走了。喂，妈妈。哎，我今天要去你那儿住一晚上，你把你的地址给我。哥哥家不能住吗？哎呀，你哥过2天要考试，我怕会影响到他。妈，我现在跟朋友住在一起，我得跟他商量。什么？有这么麻烦吗？那让我睡大街啊？我死在大街上，你也别管好了。妈，你别这样，我去问问我朋友。哎，喂，这死丫头！你等到我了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刚到。你终于愿意主动来找我啦？我只是很困扰，做了一些奇怪的梦。我觉得就是因为你总跟我说那些。真的？你梦到我了？你梦到我什么了？那不重要吧？那只是梦而已。你很愿意活在梦的世界吗？你知道吗，江淮，我很羡慕你。为什么这样说呀？家里有钱，长得又漂亮的你，为什么会羡慕我？你不是从小就跟诗怡一起长大的吗？可以一起分享友情，然后相爱。这个人如果是我，该多好啊！我跟诗怡不是那种关系。可以互相依赖的关系也很不错呀。总之就是很羡慕你。我们之间就像家人一样存在。你最近很少跟诗怡见面吧？今天刚刚见过。那你下次可不可以带我一起去？我觉得以后你还是自己联系他吧。知道了，可是很失望，江淮。我以为你会帮我呢。陷入爱情的人，是不是总是变得那么自私啊？眼里好像只是看得到自己爱的人一样。或许，还是只有你是这样的人。不是这个女孩，是还有一位，因为都没有外出，
最近一直都没有看到，所以没有办法拍到。等那个女孩回来以后，你拍了照片再送过来吧。没用的废物。夫人，你要找的那位女孩，大概是什么样子？她很特别，一眼就能认出她来。今天怎么想起来给我做这么多好吃的呀？因为我吃你的住你的，所以给你做这么多好吃的啊。哎，没事儿了，吃吧。雪姬，我想拜托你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啊？我觉得我没有任何立场跟你提这件事情，但是我实在是没有办法了。这一周，我妈妈能在这住一个晚上吗？你妈妈？因为哥哥那边有点事不能住了，所以不得已才跟我说的。我也特别不想跟你开口。你之前说，我妈妈跟你妈妈是朋友。啊，阿姨来住可以。这一周，我妈妈能在这住一个晚上吗？你妈妈？因为哥哥那边有点事不能住了，所以不得已才跟我说的。我也特别不想跟你开口。你之前说，我妈妈跟你妈妈是朋友。啊，阿姨来住可以，但是呢，我希望以后不要再提起有关于我妈妈的事儿。我以后不会提了。哎，雪姬，你说，到底怎么样才算喜欢一个人呢？恋爱是件很难说的事儿。有时候喜欢上一个人，可能连你自己都不知道。有时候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就陷入爱情了。那你跟世一是因为梦境的原因，你才喜欢他的？吃饭吧。喂，陶德。我知道了，马上过去。去哪儿？饭都还没有吃完呢。对，吃饭。小姐，请坐。这么着急叫我过来，什么事儿啊？怎么说呢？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。好消息呢，小姐以后不用再参加任何露脸的活动了。慈善活动那边我已经帮你打理好了，记者那边呢也打过招呼了。我这次回国就是为了处理这事儿。那坏消息呢？坏消息是，李克尼死了，是车祸。警方介入调查了吗？所以你觉得是意外吗？现在还不确定，但是无论如何，你作为李克尼的妹妹，必须回到法国来处理这件事儿。有些人呐，就是贪心，还嫌自己得到的不够多，还要把手伸向更长的地方。还学得懂吗？努力学的话是能学懂的，不过感觉还是有点困难。那要不然，我们去喝杯咖啡吧，不懂的我可以教你。江淮，这是阿英，我高中的校友。江淮，
你现在是要回家吗？要不我们一起去喝杯咖啡吧？那天的事儿，不好意思啊。不好意思，我妈妈今天来了，我得先走了。啊，江淮，我走了，拜拜，明天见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可以替他跟你喝一杯咖啡。好啊，你跟江淮很熟是吗？哎呦，这房子可真好，没想到你住这么好的地方。这又不是我的房子，我也只能做些家务来抵房租的。哎呦，我看这房子这么大，空房间肯定很多吧？嗯，你住这么好的房子，你咋不把你哥叫来一起住呢？怎么能叫哥哥来住？我也是在这打工的。这是雪姬的房子。哎，你说叫雪姬的那个孩子去哪儿了？他出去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。哎，那你说她真的是善爱的女儿吗？嗯，就是被领养到国外的那个。嗯，我问过了，他说他叫李雪姬。哎，领养的那家很有钱吧？嗯。哦，对了，我知道啊，她是善爱的女儿之后，把她妈妈的遗物都带过来了。遗物？哦，也就是些相框，还有一些相册什么的。哎，这是我和她妈妈上学时候照的照片，我都带过来了。哇，我看看，这是雪姬妈妈呀。是啊，和雪姬长得好像啊。是吗？嗯。你妈妈休息啦？哦，妈妈每次都睡得很早。嗯。这是妈妈拿来的东西，说是你妈留下的遗物，有照片。照片？嗯。原来她那个时候长这样的呀，真好。果然，照片是回忆过去最好的方法呢。我们也照一张吧。算了吧。我们的认识也算是值得纪念嘛，就拍一张，就一张。好吧。来，1、2、3。哇哦，把它热一热。好。那我就走了。哎，雪姬呢？她还没起床呢。哼，是不是在国外长大的呀？这么没礼貌。长辈要走了也不出来送一下。雪姬，我妈妈要走了。我妈妈说想跟你说声谢谢，打个招呼。你好呀，江淮妈妈。不好意思啊，我生活作息不太规律。哎呦，要不是你这么年轻，我还以为你是善爱呢。哎呦，你跟你妈妈长得太像了。你不知道啊，我跟你妈妈以前关系可好了，后来呀，听说你被领养了，我还一直担心，怕你顾不好呢。现在看来，你住这么好的地方，我也就放心了。谢谢阿姨啊，那阿姨您慢走。哎，这孩子怎么这么没礼貌啊？跟他说话也带答不理的，是不是有钱了，瞧不起咱们啊？没有了，雪姬的性格就是这么随性的。没睡醒吧？妈，你理解理解，下次好好聊吧。啊，行，那我走了。
对了，江淮，我可能要出去一趟。我不在的时候呢，打扫卫生不要偷懒啊。什么时候走啊？去哪儿？今天去法国，我哥哥去世了。啊？生病吗？还是事故啊？怎么会？据说是交通事故。哦，那什么时候回来啊？还不知道呢，得去了之后看看情况再说。哦，对了，我不在的时候呢，我有个朋友要过来，你就让他住在2楼的客房，帮我照顾他一下啊。朋友？就我之前跟你提起过那个春山。啊。哦。小姐，公司运转的还好吗？运转得很好。小姐的财产稳步增长，慈善晚宴那边的事情我也已经帮您处理好了。之前小姐捐献的款项已经全部投入使用，他们希望能见到捐款人，对你表示感谢，我已经替您拒绝了。好，还有别的事儿吗？还有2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是关于李克尼的死。好，还有呢？还有什么事儿吗？其实李克尼的死是因为酒驾，并且呢，在尸检里检测出了安眠药的成分，所以到底是自杀还是他杀尚未确定。第2件呢？最近我发现，有人一直在悄悄地用尽所有媒体的力量打听你的消息。是谁呀？这个目前还在调查之中，没有什么线索。对方应该是一个很显赫的人，所以抹掉了一切调查痕迹。溅我一身，太脏，很难擦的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可你死了，你不是应该比谁都清楚真相吗？他死了，属于他的财产都归你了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知道为什么那么多人都喜欢赌吗？因为他们一旦上了赌桌，赢了一点之后，就想要赢更多。可实际上，不管他们赢了再多，他们都不会收手的。回国以后，你说话真是越来越没有礼貌了。你说过让我不要招惹你，所以我没有再招惹过你。至于别人，你也要管吗？你以为你得到了这些就会满足了是吗？就会收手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不会的。你得到了很多，就会想要更多，你就会把手伸向更长的地方，你永远都不会停下来的。也许你说的对，但愿你别把手伸到我这儿来，不然的话，我说过的一定都做到。
奇怪的号码，是诈骗电话吗？切！喂。喂，是江淮吗？干嘛挂我电话呀？我是江淮没错，可你是谁啊？我说今天要来的，可是你家里没人。啊，你是春山先生是吗？是，你快点回来吧。行，我现在马上就回去。我可能要15分钟之后才能到家，你能在门口先等我一下吗？好吧，快点啊。好，我现在马上回去啊。对不起，我今天打了1天工，所以你打电话的时候刚刚结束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好吧，算原谅你了，走吧。你的房间在2楼，我平时出去的早，回来的晚。哦，这附近没有什么吃的，如果你想要吃饭的话，就自己去买点菜做吧。哦，对了，雪姬说她把她的车钥匙放到你的房间桌子上了，你要是出去的话就开。好。终于想起来找我啦！听说你哥哥去世了，想给你发个消息安慰你一下。但现在看来，好像没有那个必要了。啊，我还好，我不难过。所以失去亲人这种事情你都不难？明明喜欢，就是别扭。喜欢就说喜欢啊，哪有人喜欢人还这么冷冰冰的？也是公司的董事，还没打过招呼吧？你们现在能站在这里，都是因为林董事。你们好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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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
顾十一是吧？表现很好，让人过目不忘。谢谢。看你们刚刚聊得那么开心，是在说什么有趣的事情吗？啊，在说顾十一喜欢的女孩。哎，你们3个啊，马上就要出道了，还不好好练习？说了不准谈恋爱，不准谈恋爱，连想都不行。公司花了那么多钱培养你们，你们想想，你们到这儿来就是为了谈恋爱的吗？对得起父母吗？对得起公司吗？对得起我吗？对得起我们林董事吗？对不起，社长。对不起，林总。没有关系的，练习生也是人，未来的艺人也是人嘛，有自己的生活是没有关系的，只要不影响工作就好。有自己喜欢的女孩子也是很正常的事情。有机会我们可以认识一下。那我先走了，你们好好练习。林董姐，你们3个，太后，快扶住我！又怎么了你？我陷入了爱河，站不稳了。陷入爱河？不行不行，林董这么美，还这么善解人意，我要让他夸我。我也得让他夸我。夸我，夸我，我。科尼出车祸去世了，在他生前，我最疼爱他，跟他的关系也最好。据他的律师说，他的遗嘱上面写着由我来继承遗产，这一点大家没有异议吧？
阿姨今天走了吗？哦，是的。啊，你刚和雪洁联系上了吗？我为什么要联系她呀？出道的日子决定了吗？还没有，应该是在春天或者秋天之间吧。记得给我送签名 CD、演唱会的门票，以及所有家属能够体验的优惠。没问题。啊，我最近发生了很多事，你听了可能会吓到。是因为雪姬吗？所以过得很累？其实反而倒相反，雪姬对我很好，遇到她我很开心，房子也住得很舒服。喂，啊，阿英，有什么事吗？我在。什么？你也在附近吗？不行，我现在有朋友，是你不认识的朋友，你过来不太方便，我们以后再谈吧。好，拜拜拜拜。早跟你说不要联系他了吗？我没有啊，要不是因为你，他怎么会找我啊？江淮，天哪，原来你也在这儿啊！连顾诗怡也在。你刚才电话里不是这么说的呀？你一个人吗？没有啊，和朋友啊，而且是你很要好的学长。你们现在很熟吗？他就经常问我要不要一起看电影啊。那你们先好好玩吧，我们先走了，拜拜。他们以前有在一起过吗？这种事情我也不太清楚了，不过两个人的关系好像很近，听说他们最近还有同居。同居？江淮不是说她从来没有找过男朋友吗？怎么就同居了？好像是因为家里条件不好吧，就搬过去跟3个男生一起住了。哎呀，我本来答应过要帮助他了，结果他宁愿跟男生一起住，也不愿意过来跟我住，也不知道怎么想的。哎呀，这种事儿不要放在心上了。兴许他搬过去是跟别的男生一起住，有另外喜欢的男生呢。你可千万不要跟他提，是我告诉你的。不要不开心了，走，我们看电影。你干嘛？谁惹你了？失恋了。有一个人，我觉得他就是我人生中的煞星，不管我在哪儿，他也在那儿。你朋友啊？不是。以前是吧？我在哪个学校，他也在哪个学校，我喜欢的男生也喜欢他了。前几天他还跟我说他羡慕我，搞笑吗？就因为羡慕我，所以要把我所有的东西都抢走吗？再说了，我有什么好羡慕的？我又没有钱，家庭环境又不好，还没有谈过恋爱。可能是他自己觉得比你优秀，但你比较幸运吧？应该是吧。不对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是在变相贬低我吗？没有，幸运也是有原因的，对不对？你比较可爱。你这话说的真棒，我现在去多换几套衣服，让自己变得更可爱。学姐怎么啦？喂，什么情况呀？我不是说让你把家好好打扫一下吗？怎么我这2天不回去更乱了？哎呀，不是啦，我就是找个东西啦。你干嘛开视频啊？
我知道你看不到，所以给你看看这边的美景呀。你也在故意气我吗？你知道我多想去外面玩啊！好啦，下次带你一起去。气你？还有谁也气你啊？春山吗？你跟他相处的不开心吗？也不至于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啊？要告诉春山吗？他说你一直不接他电话。再过2、3天就回去吧。哎，为什么你朋友都跟你一样，无所事事，整天待在家里？反正你尽可能快点回来吧。我知道了，拜拜。不是说无聊吗？来这种地方玩岂不是更无聊？不无聊啊，之前就一直想来看看，正好趁这次回去之前有空。你不觉得很神奇吗？这些薄薄的断层居然有数千年的历史了。你看看它就知道它有几年的历史吗？不，听说每次做学术研究的时候，这个断层啊都会年轻几十年，因为以前科技不发达，所以以前的人总是会高估他们的年龄。你所看到的数千年，可能只有几百年而已哦。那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只知道，和他们相比，人类的生命显得特别短暂。我就是来看这个的。如果你能活1000年的话，你想做什么呢？环游世界啊，火山口、海底、太空，我都蛮想去的。唉，只怪现在工作太忙，要盖一个新的酒窖。如果能活1000年的话，很多酒都会成为传奇。你会一辈子只爱一个人吗？现在有太多的人，连一辈子只爱一个人都做不到，何况是1000年。珊珊，能再见到你真好。走吧。夫人，没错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，赶快给我办回国手续吧。什么？现在回国？太危险了，夫人。现在出去的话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情况，随时都会倒下。我说我要回国，不管怎样，没理由不按照我的意思去办吧。还有，多花点钱，给我找一个嘴巴紧的看护过来。另外到医院去多领点止疼药，那东西对我们这些活不了几天的癌症病人来说，还是能起点作用的。怎么了？要不要喝点热水呀？学姐，你觉得活着幸福吗？怎么我一回来你就愁眉苦脸的？
我觉得活得好辛苦啊。喝这么多酒，喝醉了？你有没有想过要成为什么样的人啊？有什么梦想，或者做什么事情？你有那么多钱，所以不管做什么学什么都可以吧？可是我并没有成功的想法啊，而且我跟你的生活环境跟经历也不一样。你是说，像我这样的凡人，是理解不了你那种世界的？也是。你那么多钱，即使一辈子吃喝玩乐也没有关系的。没关系啊。但其实，一辈子什么也不做，像个废人一样生活是一种选择，努力生活呢，也是一种选择。你没有成功的欲望，也是。你拥有所有东西，所以连成功也觉得没有关系。怎么才能见我呢？简单，你不是粉丝吗？给你偶像多花点钱啊。好，那我投资这家公司可以吧？不要开玩笑了好吗？请你出去。麻烦你把这张名片交给你们公司可以谈投资的人，就说是艾丽莎委托的。等一下，我去跟社长报告一下。雪琪，你说什么？什么投资啊？我之前不是说想开一家经纪公司吗？就当是投资啦。没头没尾的说什么呢？是个叫艾丽莎的年轻女孩。这是美国一家很大的投资公司啊。哎，你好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是音华娱乐公司。因为有位叫艾丽莎的小姐说有投资我公司的意愿，我想打电话确认一下。艾丽莎小姐，你好，你好。久仰，久仰，久仰。您这边请。慢点。你们是不是有个叫顾世一的男孩要出道了呀？哦，原来您对他们那个组合感兴趣啊？不是呀，我只对顾世一个人感兴趣。怎么了？没事儿，我们继续谈项目合作的事情吧。艾丽莎小姐，我以后可以经常见到顾世一了吧？实在不好意思。去法国的事情处理的怎么样了？处理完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还去了一趟大峡谷。
觉得在那么漫长的时间里留下来的东西格外珍贵。故事一：如果你能活得跟他们一样久，如果你能活上1000年的话，你想做什么呀？我不想活那么久，独自一个人活在世上，应该会觉得很孤独吧。但如果与爱的人，其实只要在一起1天，也抵得过孤独的上千年吧。雪姬，你看，好漂亮。南山，如果你能活上1000年的话，你想做什么呀？我不想活那么久。